一日不脱贫，打砖不能停。啊，这个发力的话，你全身要放松啊，你试一下。不是这样子的，我教你好多次了，你连站姿都站不好吗？啊，你全身要放松，知道吗？你但凡你一点力发没发好，他就打不断，知道吧？你顶在这下面，这下面他能承受得到力吗？啊，你只能顶在这里，你知道吗？瞬间打出就要全身放松的，啊，我跟你讲解那么多次了，你也不懂，是不是？对吧？速度呢，它产生了爆发力、力量，它就跟子弹一样啊，枪的子弹，它就是速度，知道吗？能穿钢板，是不是？能穿铁，它就是速度，产生爆发力。好，下午挑战一根大木板啊，试一下功夫实践磨练。你这样是一点腿不痛吗？不会啊，正确的方法练习，配好的擦手技，功效跌打损伤，腰间盘突出，颈椎旧伤、老伤、摔伤、关节痛、半月板受损都可以擦的啊。这么硬啊？不要。下午展示一下悬空打啊，悬空试下。很多人问我练寸拳怎么练，正确的方法练习，配好的修复膏。跌打损伤、扭伤、腰肌劳损、身上部位酸痛啊，运动拉伤了、关节风湿、腰间盘突出，都可以啊，可以修复的啊。来挑战一下这个两块的啊，两块的可能难度也比较大。